黄蓉。运动员停止练球，准备入场。同样，我们要感谢现场热情的球迷。马上要进行的比赛，三号曾凡博，六号孙晨然，九号白帝，十八号薛迟，二十号。曾凡博的抢断，小段减少，二打一，漂亮的上篮。曾凡博一次漂亮的防守，曾凡博的助攻，范一鸣将球打进。全场比赛结束，北京胜。